Wow! 甜心教主 Cindy 王心凌去年发行专辑《By Dark》后，她工作邀约不断，马不停蹄地在各地演出。而她恰逢过年期间也休假回家与家人团聚，没想到这次回家，王心凌的外甥在脸书发文表示，首次回到妈妈的娘家，居然遇到了小阿姨王心凌，并晒出两人的合照，曝光王心凌41岁的现况。王心凌精致脸蛋及纤细身材，也让网友纷纷赞叹：“阿姨也太萌，我也想跟阿姨拍照，没修图也正翻耶。”这个新的造型啊，可爱呢。因为你们在聊天嘛，我没事啊。喂，好看一看啊。那其实你这几张专辑在拍 MV 的时候都有穿制服，嗯，对不对？嗯，你是特别喜欢制服呢，还是男孩子特别喜欢制服？你要迎合他们的味道？不晓得，是公司公司主管变态，喜欢看你穿制服。喂，没有。其实不是这样，其实公司想的就是，当然就是会有市场，因为我在第一章的时候一直达到有一首歌叫做《当你》，然后在 MV 里面呢，我穿的是我华冈艺校的制服，因为导演刚好他就是要有学生的那个感觉，然后那大家就很喜欢那个样子的我，然后才觉得说，哎，那样子的我才是对的。然后，所以我们第二章做的就很贴近那个部分，可是那个部分也比较贴近我。会不会觉得这个东西让你们在男孩子面前变得很矜？我还好。因为比如说出门，我在男生面前是没有形象的。嗯，就是我其实是反而男生朋友比较多，然后我的个性其实还反而比较像男孩子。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比如说像以前啊，我们大家都可以比如说啊，我要出门买个东西啊，就随便嘛，就这样出门。可是那你们现在不行啊，你们出去还是要穿得好好的，不然被人家认出来，不是就很尴尬？这个还是会，会注意一下吧。对，就是如果头发很乱，就戴帽子。那对你们来讲会不会很麻烦？好烦哦，每天都要搞成这样。嗯，我比较让自己不麻烦，是因为如果我出门，我不会，我只是稍微整理头发，绑一下，画个眉毛这样而已，所以就还好。如果要化全妆，就真的麻烦，对不对？你们在干什么？我看看他这个新的造型啊，可以呢。因为你们在聊天嘛，我没事啊。喂，对啊，好看一看啊。那其实你这几张专辑在拍 MV 的时候都有穿制服，
对不对？嗯，你是特别喜欢制服呢，还是男孩子特别喜欢制服？你要迎合他们的味道。不晓得，是公司公司主管变态，喜欢看你穿制服。喂，没有，其实不是这样。其实公司想的就是，当然就是会有市场，因为我在第一章的时候一直打到有一首歌叫做《当你》，然后在 MV 里面呢，我穿的是我华冈艺校的制服，因为导演刚好他就是要有学生的那个感觉，然后那大家就很喜欢那个样子的我，然后才觉得说，哎，那样子的我才是对的。然后，所以我们第二章做的就很贴近那个部分，可是那个部分也比较贴近我，所以他因为延续那个感觉，所以他就特别定做了制服，然后就制服做了，大家就还蛮好奇，蛮喜欢的，所以第三章才会继续就是也是制服，可是做的就是军装，可是这次就没有。你最喜欢女孩子穿哪种制服？我最喜欢女孩子穿哪种制服？空姐的吧。空姐，为什么？因为我曾经有一个女朋友，她是在航空公司上班啊，那我很爱她，所以她穿那个衣服我就觉得很好看，所以我很喜欢。然后下班都不叫她换衣服，直接睡觉。那是你吧？缺我嘞？我？我护士的护士服，我就知道，脏鬼护士。那孙博呢？好脏的。你们两个讲的我都喜欢。那你还有另外一个喜欢的吗？我告诉你 ，OL 的最好看。OL Office Lady Office Lady， 我已经跟你讲了六万遍。Office Lady， 你喜欢 Office Lady 哦？也不错嘛哈。对，就是那种银行柜台前面那个票。为什么？为什么男生都喜欢女生穿制服？因为 A 片是这样演的。也不是啦，你是因为 A 片吗？没，因为有些制服，比如说像 OL 他们制服，他们是这种窄裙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套装嘛，那你就会觉得这个女孩子是很有自信啊，对不对？然后很整齐啊，然后很合身，很好看啊。制服要穿得好看的女孩子不多哦，不多，因为第一个你本身线条比例要很好，再一个他们公司设计的制服要很好看，对，穿起来才是我们喜欢的类型。那可是不是穿制服的我们都喜欢。唱好不好？感谢他把我当成傻子，每天都哄我上当一次，清醒一辈子也就那样子，不介意用爱来醉生梦死。原来被催眠真有意思，花了雨做个今夜人质，没空再去对谁解释，是我自己把自己挟持，不管他的事，都快忘了怎样恋一个爱。我被虚度了的青春，也许还能活过来。说心疼我的更应该明白，我当然会沉醉个痛快。就让我陪他恋完这场爱，这初心花终于盛开，就没有别的期待。梦完醒来，再去收拾残骸。
许还能活过来，说心疼我的人应该明白，我当然会沉醉个痛快，就让我陪他烈完这场爱，这春心花终于盛开，就没有别的期待，等梦完醒来再去收拾残骸。如果不失去理智，爱情要从何开始？傻傻的骗子和骗人的傻子，才可能一生一世。都怪忘了怎样另一个爱，我被虚度了的青春，也许还能活过来。说心疼我的更应该明白，我当然会沉醉个痛快。就让我陪他恋完这场爱，这春心花终于盛开，就没有别的期待，等梦完醒来再去收拾残骸。双手借给我们好不好？这个城市已经被爱占据，谁逃得开爱的感情，和他约会吃饭逛街看电影，都让人变得神采奕奕。亲亲额头要让我走遍耳朵，轻易张开你的双手，跟着我这么做，淡淡的爱，勇敢的爱，自己又精彩，全世界幸福在洋溢，没有人需要寂寞，手心贴手心，一起心连心，肩上的情侣最耀眼又最吸睛，现在倾听口令，所有男孩和女孩预备起全力恋爱，不是不绝不放弃，手心贴手心，一起心连心，高爱不在意，也不管一切攻击，要用一颗真心去爱另外一颗心，现在起心动要停，决定要和你明年起
身一对，后悔我的伤谁，你先会抓住你尾，终于想要去那追，快说你爱不爱我，浪漫情话不嫌多，快说你想不想我，承认吧，做什么都少不了我。My baby boy, ooh, baby, baby boy, baby, baby boy, boy.